这一款翻瓶子运用了与现实相同的物理运算，要让玩家们在手机上体验翻瓶子的乐趣。只要往萤幕上方撇过去，就可以让瓶子往上翻一阶。虽然动作简单，但可是非常讲究技巧的哦。有时候阶梯还会移动或是放大缩小，非常的具有挑战性，不知不觉就会一关关研究下去呢。